哪儿去啦？遛狗去啦。遛狗去啦啊。我刚坐这儿，他就张着坐腿上来了。他让你抱着他。过一会儿你坐我腿上。回来啦！回来啦，到家了。啊！到家了，来。干啥呢？宰这狗蹄呢。啊，熟了哈，真好看。好宰吗？好宰。啊，掉了，一揪就下来了。哎，真的嘞！哇，太好看了。哇，你嚼的啥呀？辣椒啊。干啥呢？穿辣椒呢。穿辣椒，穿起来干啥呀？晾干了冬天吃啊。啊，晾干冬天吃啊。吃是方便呢。我看你咋穿呢？哎，挺有意思。你看我穿，隔一个一穿，还好看。好。嗯。穿这么多辣椒，太厉害了！快穿完了吧？就这几个了。啊，还有飞机飞。好好，我来挂，我来挂。等等，我挂啊。这大高个儿也不行啊，还得我来。还没系上呢。啊，没系，没系。十六串。哎。硬葡萄粒儿没有。也留不到现在呀，要不然剩的这松鼠摘完了，对，剩的松鼠都来吃了。干啥呢？摘豆角呢。啊，摘豆角。哎呀，那摘净，我就再摘一遍。留籽儿的我不嚼。啊，留籽儿的别嚼，这么多啊，太多了。哎呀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厉害厉害厉害。哎，下来了。哎，嚼下来了。哎呀，厉害厉害呀！下次我敢抱孩子了。沉不沉呢？不太沉。多少厘米啊？86。86厘米啊？没事啊。啊？哇！这丝瓜86。86。啊。先量量这个。啊，都量量啊。多少厘米啊？79。啊？79。这个79啊？嗯。这啥呀？那咋整两盆呢？这是萝卜缨。啊，能吃啊。这是垃圾。啊。呀，捡这么多啊。啊。捡来这些都给你吧。啊，都给我了。都给你了。哎，太漂亮了。干啥呢？